像那个第一题的话呢，这是第一题，我们的作业老师也板出了第一题哦。你在算的时候，先找一下使用代入双序法，一定要找一个 x 等于什么或 y 等于什么。你看这边哦，谁最有机会做整理的？是不是有第二是有机会？怎么整理它？你可以把 x 留着 ，y 移走，或者 y 留着 ，s 移走都可以。好，那我把那个第一次跟第二次标出来之后。 第二次呢，把它改一下，好不好？由二可得，由二得什么结果呢？我把 x 留着 ，y 移过来，所以 x 就会等于-3，加 y 移过来就是减 y。那这个时候它会从第二次跑过来，第二次暂时不要用，给它编号编第三次，所以叫做3代入1。这样清楚吗？好，那3代入1怎么代呢？ x 就不叫 x 了，改名字了，叫做-3减 y， 那其他全部都没有改，所以3倍的 x 叫做3倍去乘上，你不要再写 x 了，它换名字了，叫-3减 y， 叫代入双序，就把这 x 换成这个-3减 y，x 换成这一个，其他全部照抄，所以3乘 x 叫3倍的 x 要怎么写？3倍的括号。 把-3减 y 抄过来，因为 x 换它的啊，叫代入消去啊，懂不懂？好，然后这个时候后面全部照抄哦，所以呢，减2 y 等于-4。好，再来就要拆括号整理了啊，拆括号之后呢，好，3乘以-3，3乘-3就-9，3乘以-1 y 叫-3 y， 后面全部照抄，减2 y 等于-4。 合并整理哦，-3 y 减2 y 一共是-5 y， 然后呢，-9 y 过来加9，你这是-4加9，-4加9多少？是不是正5？好的 ，y 多少？y 是-1。那你要到这边的时候呢 ，y 是-1 算出来对不对？把它带回到第三次，因为第三次有现成的 x 可以算的嘛。好 ，x 是-3减 y， 你就把 y 换成-1 不就好了 ？s 就出来了啊。 所以把这结果代入3，好，代入3以后呢，代入3哈，啊，代入3之后呢 ，x 一样照抄，只是把 y 换成-1而已，好，所以 x 会等于-3减 y 不是吗？减3 y 换-1了啊，叫减-1，有没有 ？y 是-1嘛，那减-1变什么结果？是不是加一？那-3加1答案就-2，好，所以这一组解哦，你在写答案的时候。 虽然你是 y 先算出来对不对？你的顺序在写的时候，第一题，你在写顺序的时候要按照 x 跟 y 上下写，你不要 y 先写知道吗？你要 x 跟 y 它有上下的顺序啊，你不要倒过来。好，所以 x 答案就是-2，那 y 就是-1。这一组答案。一定要 x 在 y， 你不要 y 过来 x， 老师会改错。好。 老师改错不会说我错啊，就说你错啊。所以不管那边有没有颠倒，就是 x。一定 x 要先写啦，好不好？要习惯一下。哦，我们要在处理的时候，你要先找第一次跟第二次谁最有机会做改变，然后得到一个 x 等于什么或 y 等于什么呢？是不是第一次最有机会？它有这一个 e y 啊，这我就留着啦。所以 4s 把它移走。好，所以先编号第一次跟第二次，我们由1可得。 把第一次变化一下，怎么样变化呢？我把 y 留着 ，4s 移走，所以会变成 y 等于9减4 x， 有没有？移过来变减的，对不对？这马上给它编号编第三次，因为它从第一次变出来了，第一次就先不要理它，打叉叉暂时不理它，好，打个小叉就好了。好，再来叫3代入2，对不对？没错吧？3代入2啊，怎么代？把这个 y 换成9减4 x， 叫3代入2啊，所以这个 y 要被换掉，那其他照抄哦，所以写3代入2。好，代入2之后呢，8 x 一样照抄，减2乘 y， 不要再写 y 了 ，y 换谁？这一个嘛，9减4 x 啊，对，所以乘上括号9减4 x， 为什么要写这个？因为我们第三次有说嘛。 y 就是9减4 x 啊，所以这个 y 要被换掉了啊，所以减2倍乘上9减4 x， 然后等于14。好，下一步就是拆括号了嘛，对不对？你就小心拆就好了。8 x
负二乘以九，负十八，负负得正，加四，加几多了？二十八，加八也得十哦。然后等于十四，整理一下，八 S 加八 S， 你要小心哈、哦。念的时候是八 x 加八 s， 不是八减它，这是负十八用的，十八用的是负的哈，所以是八 x 加八 x 是十六 x， 负十八一个 y 加十八，十四加十八三十二，所以 x 答案就是二，一个 y 除十六嘛，对不对？那二算出来之后到哪边去？终于到哪边去？第几次？第三次嘛，我要求 y 不是吗？把 x 换成二，答案换得出来了。就把这个带入第三式，带入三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我就把 y 写出来了，九减掉四乘 x 换这个了，二，这边呢四乘以二，那四二多少？是八，九减八答案是一，所以这一组答案出来了 ，x 等于二 ，y 等于一，这是第二题啊、欸。有没有讨论有没有问题啊？没有，比大声的很。好，我们在使用的时候呢，终于看你在写的哈，你是把这一过来剪，对不对？哎，所以它变成来，这是第一式，这是第二式，有二可得。一开始的时候我们都写比较仔细啊，你后面的话我们就不看你过程了，你就可以写比较快的哈。有二可得什么结果呢 ？y 留着，所以 y 留着 ，x 三 x 一过来需要七减三 x， 给它编号编第三式，它由二变过来的，所以二打叉叉，暂时不理它，那怎么带？叫三代入一，对不对？所以第一次的 y 换名字了，换成这一个四减三 x， 七减三 x， 好，换过来了哈。所以想要照抄啊，我们就把那个三代入一，好，带进来之后呢，六 x 照抄，加上五跟 y 是互乘的关系，但是 y 我换这个啦，好，所以五乘上括号的七减三 x。就把 y 换掉而已，其他都没有改啊，等于八还是要抄下来，等于八。好，再来就拆括号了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你拆好了没有？你答案多少 ？x。嗯 ？s 答案是三，很好啊。那再求 y， 带回去。好。所以六 x 加三十五减十五 x 等于八，整理一下的话是负九 x， 三五一过来减三五是负二七。所以 x 答案是正三，好，那正三算出来之后呢，还要求 y， 那我把它带回到第三式，比较简单，对吧？所以把这结果带入三，好，带入三的时候呢 ，x 变成三 ，y 都算出来了，好，所以 y 就会等于七减掉三 x， 把 x 换成三，什么关系？乘法关系有没有？所以减掉三乘三，三三九啊，先乘除哦。所以先乘九，七减九，负二。所以这一组解 x 等于三 ，y 等于负二，答案在这里。好，那第四题的话呢，这一题啊就很自由了嘛，你也可以一带二，也可以二带一啊，是不是都可以带？看你哪个，都没关系。抄错了。那我抄错了。第二式的还有一个加五二。对，五块钱。好，谢谢你。漏掉了。假如少那个就比较好算啊，说真的。未必哦。把它带进去算就可以了。好，要提醒我差你十块钱啊，先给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一题的话呢，你也可以一带二，也可以带入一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选一个你最喜欢的，你喜欢哪一个？一带二。一带入二，好，所以一直接带入二，好，一带入二。好，带的时候怎么带呢？一告诉你说 x 是三 y 减二，那带入二之后呢，你就要把这 x 换成什么 ？x 要换掉。换谁啊？换这个东西啊，叫三 y 减二，其他全部照抄，所以 y 等于四倍的括号，因为 x 被我换掉了，换成三 y 减二，不要忘记哦，加五十二照抄哦，叫一代入二，你们注意看一下，这边都一样，四也一样，五十二一样，谁不一样 ？x 不一样，为什么被我代入换掉的啊？换这个啦，就 x 换成三 y 减二啊，叫代入消去，好。好，把它拆括号之后呢，就变成 y 等于四三十二，十二 y， 四二八减八，加五十二，我把 y 移过来哦，所以负十二 y 一过来减掉十二 y 是负十一 y， 负八加五十二，五十二减八四十四，有没有？所以 y 多少？
Y 是负四。太快吗？没有，我看不懂。哪边看不懂？就是 y 等于十二 y， 它怎么变过去？四三十二，四二八，五十二照抄。那十二 y 从这边经过等号就变号啦，对。y 减十二 y 是负十一 y。它要移到它的中间那，就是右边。它只要经过等号才变号，要跨越等号才有变号的问题。你跨过来之后，你可以摆第一个负十二 y 加一 y。或是 y 减十二 y， 答案都一样，都是负十一 y。好，那 y 是负四，算出来之后要求 x 啊，马上把这结果带入到第一式，带入一。好，因为第一式的 x 就是三 y 减二嘛，好，所以 x 我留着会等于三 y， 不要写 y 了啊 ，y 换负四了有没有？所以三乘上负四，然后再来减二。那三四十二负十二负十二减二，对，所以这一组简答案就是 x 叫做负十四，那 y 答案就是负四，啊，好，这样没问题，这第四题哦，第五题你对了对不对？第五题我对，第五题呢，你要不要盯着看看？你写对了，你就把事情就会了，好，如果还写错就很麻烦了，因为变成你代入消去法还是不会哦，给你订正。